求米娅。好，米娅来，大风吹。吹油，吹油，秋姐，吹油。啊？吹什么？吹全部的小女生。怎样？有头发的人。谁没有跑哈？谁屁股没在跑的哈？休息了。好，来，大风吹。有耳朵的人。哇，咪咪老师要去。吹哦，牙齿的人。大家自己知道。游戏到现在那个现在结束，然后我们接下来玩抢椅子的游戏。好，开始喽，要玩抢椅子。对不起，请不可以推，知道吗？走到方面。待会用手就犯规了，不可以用手推人家。不可以粘在椅子上哈、哦，眼睛看前面。好，来，请上阶梯，没有抢到椅子的请上阶梯休息。好，来，全部往里面走一步，再往里面走。好，来，好，预备喽。准备了，来。好，来跳，左点右点，跳跳跳，左点右点，跳跳跳，左点右点，跳跳跳，跳跳。
淘汰，淘汰。来，上去休息。好，来继续淘汰椅子。好，来，前期都没有换一点。我们才能淘汰多一点。来，围起来哦。好，我们给他们加油哦！加油喽！没有了，哎，好了，来自动淘汰，自动淘汰。再淘汰多一点，淘汰多一点吧。好，来，最后来。赖姐。没有了，好 ，OK， 最后淘汰，要淘汰掉，好。